大家好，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语是：人交陪的拢是关公老爸，阮交陪的拢是拿头得志。这句俗语内底的拿头得志，讲的是拿头的叶仔边生了足侪会共插甲着伤的刺，意思是讲，别人交的朋友是像关公甲老爸迄款有义气的好朋友，若我交的却是会伤害家己的歹朋友。这句话毋若是用来感叹，真心交陪的朋友歹找，嘛有可能讲，选择朋友的时阵，目睭就爱闭较紧咧，莫去交到迄款会陷害你的朋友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